是拜见城主，大胆！本城主日理万机，要是没有要事禀报，定不饶你。师兄弟就莫拦我。说，你跟飞鹤是什么关系？没关系啊。是你啊，小骗子！城主呢？哥，年纪轻轻的。 你再耍花招，我就把你从伴读变成单妹。奎师，城主在奎师，你放了武器少爷，我陪你去找他。对，城主画像有没有？有。你们几个是阎王派来的吧？想要去魁魁星，有本事找城主去啊！阎王叫你三更死，你好意思活到五更？哎，你们几个是阎王叫你三更死，你好意思活到五更？哎，你们几个是阎王派来的吧？想要去魁魁星，有本事找城主去啊！阎王叫你三更死，你好意思活到五更？哎，你们几个是阎王派来的吧？想要去魁魁星，有本事找城主去啊！阎王叫你三更死，你好意思活到五更？哎，你们几个是阎王派来的吧？想要去魁魁星，有本事找城主去啊！阎王叫你三更死，你好意思活到五更？哎，你们几个是阎王派来的吧？想要去魁魁星，有本事找城主去啊！阎王叫你三更死，你好意思活到五更？哎，你们几个是阎王派来的吧？想要去魁魁星，有本事找城主去啊！阎王叫你三更死，你好意思活到五更？哎，你们几个是